草帽一伙各自的上传适应期。慎平作为草帽团目前最晚上传的一个伙伴，从开始融入时的懵逼到学会吐槽捧哏，现在慎平居然都学会玩梗了。经常懵逼那会儿会说慎平还在适应期，而草帽一伙从青涩的相遇到默契的相伴一路走来，各自都多少有点适应期。索隆作为路飞的第一个伙伴，按说不需要怎么适应，但毕竟船长不是一般人，索隆还是有一小段适应期。首先就是了解了路飞的饭量，当时索隆绑在海军基地9天没吃饭，出来后饱餐一顿，结果却感叹路飞比他一个9天没吃饭的人看起来还饿。那时索隆还不知路飞一顿比9个人1天吃的还多。然后索隆要继续适应更离谱的事情，本以为路飞召集了不少人，然后路飞说就你和我，就咱俩，要人没有，要船一条。那海贼船确实只能用条来形容。然后索隆还要适应船长动不动就会被鸟给叼走的离谱事件，自己一个路痴划船找人。所以索隆作为路飞的第一个人很不容易，索隆也就不愧是超值的开局大礼包了。娜美虽然是在科尔西亚才正式上船的，不过一般都是把娜美排在索隆之后，所以娜美从这个时候就开始适应期了。当看到索隆被刺伤了腰之后，依然连石龙带路飞一起扛走的操作，娜美也渐渐的对海贼，准确的说是对这两个人改变了看法。经历了打败巴基的胜利，获得财宝的喜悦，同时也感受到了路飞离谱的慷慨，娜美就此奠定了自己航海王的气质。在这里，娜美也是第一次给路飞缝了帽子，娜美渐渐的融入了，因为她居然真的有在认真思考他们的处境。然后是乌索普，乌索普一开始甚至还想一个人单独出海，被路飞索隆一句我们不已经是伙伴了吗，快点上船，给拉上了船。乌索普作为交际花，再加上路飞跟耶稣布也早就认识，他倒是用很短时间就适应了，还在路飞面前展示了一下包括狙击在内的各种才能，被路飞当即任命为狙击手。当然乌索普毕竟是刚上船，话语中还是透露着半生不熟，比如吐槽路飞这家伙一看就没有艺术细菌，说娜美是个很靠谱的人，也确实是，毕竟在乔巴加入之前，也只有他俩能靠在一起相依为命了。然后是山治，其实山治一开始留在海上餐厅的意愿非常坚决，但说来也是缘分，山治上船很大程度受索隆影响。山治先是被索隆天下第一剑豪的梦想和直面鹰眼的魄力打动了，之后就是路飞要成为海贼王的誓言。不过山治真正的适应是在可尔西亚和大家会合后，山治融入的很快就和伙伴们打成了一片。没错，山治和索隆开启了第一场所相干架，也算是不打不相识。进入伟大航路，微微上船，虽然微微在船上的时间并不长，不过作为伙伴，在适应期阶段也发生了很多好玩的事儿。比如当路飞、山治、乌索普说自己没生过病的时候，微微直接就吐槽你们到底是什么生物，就离谱。路飞、乌索普用卡鲁亚钓鱼，路飞、索隆、山治饿疯了，直接就要活剥了海猫。微微明白了，绝对不可以把看起来很有食欲的萌宠摆在他们面前。而微微的一些操作也逐渐草帽团化，像是救乌索普的时候，直接就是硬薅鼻子，这是标准的路飞式救援。不过当微微和路飞一起在刺骨岛下跪给娜美找医生的时候，就感觉到其实微微已经融入了这伙人。然后是乔巴上船，乔巴上船之初真的挺拘谨的，呆呆的坐在那里很乖巧，其实这应该才是最正常的一种反应吧。看乔巴拘谨，路飞、乌索普、山治纷纷主动过来和乔巴玩，看着这伙人吵吵闹闹，腼腆的乔巴有点社恐。娜美说他们一直就是这样疯疯癫癫的，以后我们就是伙伴了，让乔巴一定要习惯。有一次路飞又被鸟给叼走了，吓得乔巴以为路飞要被吃掉了，结果伙伴们该打牌打牌，早已习以为常。事后大家还跟乔巴开玩笑什么的，可以看出大家真的很努力的让乔巴融入他们。乔巴也不负众望，一开始乔巴完全不理解筷子插鼻孔这个沙雕玩法，结果之后乔巴是玩的最欢的那一个。然后是罗宾上船，虽然无敌的罗宾一开始就机智的拿捏了一船人，但是碍于自己的经历，罗宾的融入还是比较漫长的。在大家玩闹的时候，罗宾很多时候都是在远处默默看书。除了罗宾早期以船上的职业称呼伙伴外，比如船长先生、航海士小姐，但只有乌索普不一样，乌索普叫长鼻子君。在空岛，罗宾想告诉路飞、索隆正确的方向，还要托乔巴带话过去。这些适应期的小插曲感觉也非常可爱。司法岛之后，罗宾真的是显而易见的敞开心扉了，也真正的自由开朗的融入了大家。温柔优雅之外，吐槽腹黑整活那也是样样精通了。但是融入归融入，拒绝融入合体还是最后的底线。水之都上船的弗兰奇一开始甚至都是和草帽一伙敌对的，不过在比较长的暧昧期期间，弗兰奇知道梅利号的故事，和草帽一伙拼死营救罗宾后，也是好多次猛男落泪。那时候弗兰奇也是不称呼草帽团的名字，多以草帽小子和那只陆猩猩来称呼路飞和乔巴。由于弗兰奇本身也比较社牛，过渡期还很长，而且并肩作战过，所以上船后适应期也很短。但有一点他确实必须得适应，那就是这艘船真正的老大是谁。路飞的一套技能当初没把弗兰奇怎么样，娜美一个大逼斗给扇出鼻血。恐怖3帆船布鲁克上船，要按答应的速度，布鲁克只用了1秒。当然这之后还经历了打摩利亚，索隆给布鲁克夺回了影子，鲸鱼拉布的伏笔等等。但布鲁克的适应期还是比较困难的，布鲁克本想帮助大家，结果却感觉干砸了很多事情。毕竟布鲁克孤独的生活了50年，再加上这个时候草帽一伙的人数不少了，而且互相熟络，布鲁克觉得自己很难融入也很正常。但伙伴们其实给了布鲁克信心，
罗宾就跟布鲁克说，自己也曾因为感到不配做他们的伙伴而不安，但是真正的伙伴是不会嫌弃你的，你一定可以的。此时路飞过来了，才不管其他的，跟布鲁克说，快来吃饭，大伙都在等你。晚饭后，当布鲁克演奏起那曲宾克斯的美酒，伙伴们纷纷放下手头的事情，都过来倾听。虽然草帽一伙的人数越来越多，晚加入的伙伴也许要花更长的时间适应，但很温馨的一点就是，老船员都努力的在帮新伙伴融入他们。直到布鲁克带着兔子参观桑尼号，当初拘谨的布鲁克如今也像个轻车熟路的老管家一样的时候，或许更能意识到他们已经走了很长的路，经历了太多的事儿。不管是漫画还是动漫，早期的画风和现在的画风差别很大。那个时候的画风也许不如现在精致，处处透露着青涩，甚至中途的画风也在不断变化，但这堪称是神来之笔，因为这完美契合了草帽团从青涩的相遇到默契相伴的历程，这种观感却胜过千言万语。海贼王里大佬们生娃时的年龄，海贼王里除了有冒险和梦想，生娃养娃的这种现实情况也是很多人经历的一部分。从有孩子的人之多，到他们各自生娃时的年龄范围之广，以至于现在猜谁是谁的儿子，谁是谁的闺女都成了一种例行的环节。首先肯定是生娃劳模大妈了，大妈现年68岁，然而她的长子佩罗斯佩罗都50岁，年过半百了。大妈在18岁妙龄就生了孩子，大妈最小的孩子是8岁的女儿阿娜娜，也就是说大妈从18就生孩子，一直忙活到60岁都没闲着，实在是炸裂。由此大妈也是海贼王里已知的出狱和晚育年龄最小和最大的记录保持者，分别是18岁和60岁，同时也是海贼王里已知的孩子和丈夫最多的记录保持者，分别是85个孩子和43个丈夫。大妈属于是 bug， 独树一帜，所以其他人对比下来就正常多了。红发20岁当爹，不过红发这个比较特殊，19年前20岁的红发捡到了年仅2岁的乌塔，并当成自己的女儿。虽然没有血缘关系，但小年轻的红发这也算是特殊的英年早育了。卡普有孩子也很早，23岁就有了蒙奇蒂龙。神之谷时期卡普已经40岁了，但气质如同青年一样，很难看出这位海军此时有个17岁的孩子。然而龙并没有跟随卡普的步伐，龙是直到36岁才有了路飞，也就是从自勇军过渡到革命军的这个时期。耶稣布28岁有了乌索普，但之后耶稣布就跟红发出海了。耶稣布离开的时候，乌索普只有2岁。凯多和光月玉田都是在自己31岁时有了孩子，凯多31岁有了大和，光月玉田31岁有了桃之助。然而凯多和玉田的命运却也鬼使神差的交织在了一起。也就是这一年，31岁的凯多刚刚进入和之国，和大蛇合作，开始把和之国变成武器生产地。而31岁的光月玉田此时还在白胡子的船上，此时距离他遇到罗杰还有2年。如果说海贼王里目前最神秘的小孩，那就是马奇诺的孩子了。马奇诺现年也是31岁，当然其实这个孩子是谁的，好像大家心里也有了答案。而且尾田曾经在 SBS 里也充当谜语人暗指了一手，果然是那个人吧，是那个人吧，没错，就是风车村老村长的。加治在马子团队解散后32岁时有了第一个孩子女儿雷九，不过倒也不如说是加治第一个用血统因子改造子女的实验品。3年后加治有了一组4胞胎，也就是1到4制。白胡子的未正式的儿子白二世，如果是真的的话，那白胡子当时就是39岁，司徒西41岁，也就是洛克斯海贼团解散的3年后。不过话说，不管是随白胡子还是随年轻的司徒西都不会差呀，结果白二世谁也不随，顶多是随机，所以还是很难相信的。金妮被天龙人抓走时是37岁，经历2年的黑暗后患病被天龙人释放，39岁生下波妮。另外波妮现在的真实年龄只有12岁。虽然海贼王里的人生娃年龄有很早的，不过也可以发现大多都是30-40岁这个区间，其他的还有寇布拉34岁有了薇薇，贝基42岁有了贝茨，尼普顿46岁有了长皇子沙星，也就是罗杰自首的那一年。说到尼普顿的孩子就有点奇特了，尼普顿的3个皇子身长是逐渐缩水的趋势，从6米多递减到4米多，然而到了白星这里直接就是将近12米，而且还是海王波塞冬之治。尼普顿这一波可谓是枯木逢春。罗杰也属于特别晚有孩子的，只不过罗杰53岁自首的时候艾斯还没出生，陆九怀了20个月才生下艾斯，所以罗杰算是55岁才有的孩子，这个年龄仅次于大妈最晚的一胎了。由此血缘上艾斯确实要管罗杰叫爹，但年龄上也确实要管卡普叫爷爷。这一波卡普站在了辈分的制高点上。最后可以发现，当大家还在纠结海贼王里有没有爱情的时候，而尾田老师早已超脱于此，已经到了是的我们确实有个孩子的地步了。草帽一伙各自开发的飞行方式，阿拉巴斯坦的贝尔曾说海贼王里有公认的5种飞行能力，哪些是公认的不知道，反正早已出现千奇百怪的飞行方式，奇特都奇特在都是根据自身特点进行开发的。路飞的飞行方式，早期的路飞就已经能借助橡胶的特质实现短途飞行，也就是借助伸长的手脚，但显然这种飞行方式对索隆来说飞得很准，下次别飞了。开发出4档后，路飞才算真正的能够在空中闪躲腾挪的飞翔。4档状态下将空气压缩进腿部肌肉内，利用强大的弹力突出空气，从而产生高速喷气式的飞行效果，所以也难怪4档路飞经常性的兜不住就漏气了。
五党觉醒后，所到之处皆是橡胶，所以空中漫步更不是问题。罗宾的飞行方式和路飞一样，也是通过果实的开发。罗宾的幻之翼可以让罗宾实现滞空和短暂飞行，甚至下面还可以挂一个弗兰奇。当然，如果想飞得更高，那就需要借助弗兰奇的脑袋用一下了。虽然幻之翼不能让罗宾飞很长时间，但是巨好看呀，优雅美丽就够了。布鲁克的飞行方式，布鲁克很轻，甚至可以在水面上奔跑。不过布鲁克本身还是不能飞的，可是布鲁克会灵魂出窍，这样的话不仅是能飞行，准确的说是应该是飘荡，还能穿墙，而且没有实体，这简直是比真正的飞还好用。显然布鲁克起初开发这招的目的，其实就是为了看胖子。以上是用果实能力飞行的方式，不靠果实能力的几个人自然也有妙招。弗兰奇的飞行方式，弗兰奇风来喷射。虽然弗兰奇和路飞都是喷气式飞行，但弗兰奇这个显然更可靠一些，因为它不受海螺石或者海水的影响，即便被捆上四肢也能脱离险地，关键时刻真能救命。没想到最变态的也是最有用的。山治的飞行方式，草帽团里最适合空战的那就是山治了。2年期间在人妖岛被逼出了月步，像山治这种靠脚力的月步的确是很好的配置。之后就战斗服，看起来战斗服的飞行速度要比月步快，虽然现在战斗服被山治抛弃了，不过借助血统因子觉醒后更高速的移动，一样可以实现战斗服的各种增益效果。索隆的飞行方式，索隆一直以来都是靠借力飞行，和山治配合的空军爆裂梯，还有奥伦布斯的保龄球等等。在这期间，索隆当然也苦恼过自己不会飞，但以索隆的性格，当然不会学山治一样左脚踩右脚上天，因为索隆即便飞也得用手飞，这就有了鬼岛上的2刀流空离枪。索隆居然自创了自己的一套乐步。娜美的飞行方式，娜美拐来宙斯这笔操作必然是稳赚不赔的，在增加战斗力之外，娜美同时也等于获得了一个飞行道具，毕竟宙斯以前是大妈的飞行作家，以后那要驮着娜美了。慎平的飞行方式，慎平是个鱼人，让他上天是不是有点难了？不过慎平还真的有办法，慎平可以在海里掀起一波强劲的海流，然后呢，慎平自己站在海流上就等同于飞行了。在推进城捷军舰还有助路飞飞越包围壁的时候，就可见这招还挺好用的。乔巴的飞行方式，前面说用果实能力开发飞行方式的时候没说乔巴，因为乔巴有点特殊。首先就跳跃强化状态下的乔巴还是有很强的制空能力的，但这个主要是兰波球的效果。还有一个就是和弗兰奇的组合技空中散步，这需要他俩的配合，由击剑狂魔弗兰奇在前面疯狂造楼梯，乔巴在后面疯狂地木板，几秒钟就造好，然后发动突然袭击，算是非常奇葩的一种乐步吧。乌索普的飞行方式，乌索普的方式真的有够抽象的，他在空岛的那些发明确实可以让他获得一些奇怪的飞行能力。在阿拉巴斯坦的时候接娜美的助攻原地起飞，这是乌索普飞得最痛的一次。当然乌索普还有一种终极飞行方式，就是挂海贼旗的那一次，由山治踢上去，接索隆砍出去，再接弗兰奇崩上去，这就是乌索普飞得最流畅的一次。海贼王里那些讲诚信的敌人，在海贼世界里讲诚信就跟海贼也会做好事一样离谱。本应该是谁强谁有主宰权的弱肉强食的世界，不过诚信至上的操作确实也不多，这几个算是清流了。代表模范当然就是诚信商人明哥，在德岛以烧烧果实为奖品放了张大网，结果还真不是忽悠人，竞技场里的烧烧果实奖品居然是个真的。就这操作不说青史留名吧，反正也是诚实的让人敬佩了。萨博吃了一口立刻获得了能力，如假包换童叟无欺。就算明哥当初是信任迪亚曼蒂可以搞定一切，可换个假的以防万一，明哥也不可能想不到。但明哥是个商人，所以作为地下世界的龙头集团，明哥真的是践行了什么是合格商人的第一品质，那就是诚信。毕竟就算明哥赢了计谋输了招牌，也不是什么光彩的事情。说到商人，还有就是十字工会，剔骨被刺杀之后，十字工会立刻就给杀手一家发了钱，这效率很高了。不得不说十字工会出手还真阔绰，剔骨是个中将，那也会是一笔不少的数目。发悬赏这事儿明哥也干过，只不过还没机会发钱，明哥就倒台了。而且海贼分给别人钱比他去做好事还离谱，看来十字工会准确的说是老沙，家底儿是真厚实，主要是说发就发，绝不开空头支票。然后就是 CP9， 除了斯潘达姆、陆奇一伙还是有点诚信的。第一次是在水之都冰山府邸，当时路飞他们来阻拦 CP9 带走罗宾，那会儿陆奇靠着6世的版本优势对路飞有绝对的压制力。不过此前罗宾和 CP9 达成了一个协议，那就是罗宾跟他们走，但要放过草帽一伙。按说以 CP9 当时的能力，人来都来了，直接把草帽一伙一网打尽又费不了多少力气。除了乌索普是个意外， CP9 并没有抓草帽一伙的意思，甚至还把路飞和索隆打出去了就没再管了。包括后来在海上列车上，在罗宾和布鲁诺的交谈中发现这个协议一直在维持着，看来 CP9 也没有说是一点原则也没有。不过比较搞的是，也正是因为这一点点的原则，低估了草帽团抢回伙伴的决心，导致满盘皆输。第二次是 CP9 战败后逃到了一个小镇上，即便是陆奇危在旦夕， CP9 众人也没有以强凌弱获得好处，而是用开办马戏团、街头卖艺、清洁小镇等方式努力赚取医药费。陆奇伤愈后对医生表达了感谢，并且顺带帮小镇干掉了一伙来犯的海贼。
虽然陆琪代表的是世界政府，不过世界政府做过的蛮霸行为也不在少数，其实还是很难得的。卡塔库利、路飞和卡尔的战斗可以说是目前最特殊的一场战斗，因为两人的战斗超脱了输赢，在胜负之上，1对1就1对1，一颗腰子就对一颗腰子，两人甚至还默契的清了场。卡尔表示，草帽小子，虽然这里是我的主场，但出去之后可别说我卡塔库利占了你便宜，因为真男人的对决也是一场诚信之战。相似的还有弗兰奇和塞缪尔，这俩人才是真回合制的打法，一人一招看谁先倒。塞缪尔在用出从天而降的抱摔之后，弗兰奇其实也受伤不轻了，但塞缪尔并没有选择胜之不武的方式，等弗兰奇爬起来之后，塞缪尔不再还手，直接正面迎接即将到来的暴击。虽然输掉了战斗，但受到了弗兰奇的认可和尊敬。斯摩格、烟鬼也有2次非常有原则的操作，第一次是在阿拉巴斯坦，为了还路飞救命之恩的人情，决定不干涉路飞去打老沙的行动，直到最后缇娜去围堵草帽团，知道路飞逃跑后，斯摩格居然还有一丝丝的高兴。2年前的版本的斯摩格，如果最后时刻想要逮捕精疲力竭的草帽团，还是手拿把掐的。不过斯摩格不仅没有这么做，反而拒绝吴老星的嘉奖。第2次在冰火岛，斯摩格和海贼们再次联手，为了抢夺罗的心脏，不惜大量使用烟雾果实，达成迷惑维尔哥的目的，结果被维尔哥给揍惨了。这个版本的斯摩格虽然不足以在战后抓捕路飞和罗，不过斯摩格能做的就差点被明哥给弄死，也没有出卖草帽一伙的行踪。烟鬼真的是要体术有诚信，要霸气有诚信，要实力有诚信。弗兰奇身上的那些酷炫科技，作为草帽团钢铁侠，弗兰奇一直在追求男人的浪漫，不过只有浪漫还不算是真男人，浪漫加变态才是真男人，所以弗兰奇总少不了一些变态科技。弗兰奇无敌这个技能发动方式非常简单，弗兰奇直接躺在地上就可以了。至于说为什么这样弗兰奇就无敌了，弗兰奇自我改造的时候不好改造后背，其背部保持着肉身，所以只要正面朝向敌人，那弗兰奇就是刀枪不入，堪称无敌。弗兰奇人马，弗兰奇最为经典的一个技能，每次施展都会惊呆众人，因为说是人马，但看起来非常奇怪。没错，他这人马还装反了，而且看到这一幕，严重怀疑弗兰奇还有没有他的那个工具，或者他的工具也是改造成了机械的。别看弗兰奇人马这一招看起来作用很小，实际上呢用处也不大，主要是用前面的2条腿锁住敌人，发动近距离攻击，当然还是有点用的。弗兰奇在海上列车上就用这招杀雕技能锁住了 CP9 的一个实习生内罗，将其击败。弗兰奇风来喷射，风来炮有不同的版本，有桑尼号上的，有弗兰奇手臂上的，而这一版本的风来喷射是从弗兰奇屁股里发动的，也就是屁，这个是2年前后都保留的技能，其功能除了用于突进和飞行，甚至还能借力给别人，这一招还是非常好用的，甚至比月步和恶魔果实还好用。即便是弗兰奇的手脚都被捆住，也能发动这招用来逃脱困境。发动一次需要耗费1瓶可乐，再加上本质上是屁，所以是一种可乐味的屁。弗兰奇乳头灯，此为2年后全新的变态技能。当时弗兰奇表示自己有会发光的科技，乔巴和乌索普都非常期待，以为是眼睛，结果就是弗兰奇把自己的奶头改造成了探照灯，这个也能当做信号灯，但需要用那双小手去盖住灯光制造信号，因为过于变态，被乌索普狠狠地吐槽了。在对战塞纽尔的时候，弗兰奇用出了一招乳头灯特别版，似乎是乳头灯的加强版，但具体威力和实际用处不明，因为当时弗兰奇和塞纽尔明明都戴着墨镜，可能是弗兰奇只是想比一下谁更加的变态。当然在左屋的时候，这一招也能吸引有攻击性的昆虫聚集，然后将其团灭，虽然变态，但有时候还真的有用呢。弗兰奇毁灭炮双肩会凸出来发射炮弹，但是每次用的时候肩膀就会脱臼，所以弗兰奇也很讨厌用这一招。因为双肩高耸的缘故，所以弗兰奇的衣服也会浅浅的退下来，给人一种非常性感的感觉。当然这种性感在弗兰奇身上就是变态。不过当弗兰奇介绍这个技能有追踪功能的时候，乔巴还是非常期待了一下，但结果实际上并不是发射的炮弹去追踪，而是弗兰奇一边追着敌人一边发动攻击的真追踪。弗兰奇三角折刀，变态的技能除了玩弄身体，还有就是关于毛发的技能。弗兰奇这个技能就是把自己2边的鬓角发射出去，其锋利程度可以直接切入墙里，发射出去也不用捡回来，弗兰奇的鬓角还可以再生。作为改造人，弗兰奇需要储备能源，而他的肚子是个小冰箱，也是个能源库，里面储存的可乐既可以当做能源，想喝的话也可以直接喝。不过比较搞的是，弗兰奇换上不同的饮料会变换不同的形态，比如换上蔬菜汁会发动新鲜美味蔬菜拳，但是弗兰奇是喝可乐的，这种太健康的东西和弗兰奇有冲突，所以导致弗兰奇毫无战斗力。如果换上乌龙茶的话，弗兰奇又会变成心如止水讨厌争斗的田园居士，换上红茶的话，弗兰奇又会变成人类高质量男性彬彬有礼的绅士，而且居然对自己的经典姿势无动于衷，并嘲讽不害臊嘛。当然不同的饮料不同的效果也会产生不同的发型，没有能量的时候是非主流，蔬菜汁的时候是番茄头，乌龙茶是羹爬头，红茶是油头。另外弗兰奇光是发型就40多种可以变态，所以不光是变态的技能，总能变换出意想不到的形态，也是弗兰奇变态的一种。海贼王真人剧的奇特观感，海贼王真人版终于正式上线了，
看完8集看得非常纠结，有闪光点也有大槽点，总是能在你觉得还行的时候突然给你来个又夸不出口的理由。所以看这部剧不能当海贼王看，当山贼王看那也许还舒服点。当然还是先说一下好的地方，布景和道具虽然一股子加勒比海盗的味道，但看得出来堆了很多料。海上餐厅那块不是特效，而是直接造了艘真的海上餐厅，技能特效起码也不5毛。果实能力是展示了路飞的和巴基的，巴基的这个4分5裂还可以，鹰眼劈船的操作也有。考虑到真人版确实有很多难以实现的地方，而且一开始对真人版也没太大期待，所以看到画面的时候就觉得还可以吧。而且里面居然也有类似熊猫人的彩蛋。然后选角方面，可能是在之前宣传的时候看多了，真正看剧的时候居然没有太出戏。凡事都有第一次，习惯了就好了。在形象上确实也有非常还原的，比如乌索普，听日配的话几乎没有违和感。科比这个演员的演技挺好，就是他现在已经这么漂亮了，后面科比整容级变脸还拍不拍了？卡普、鹰眼、巴基、卡巴吉、哲普老板，甚至包括克洛的2个猫人手下，这些角色已经挺契合的了。看得出来，其实选角方面也是尽力了的。当然角色也有很多槽点，这个后面再说。然后就是对剧情的一些改编，真人剧并没有追求绝对还原，甚至自创了东海关系网。像是早在索隆教训贝鲁梅伯的酒馆里，路飞、娜美、索隆就有了时空上的交集。后面娜美也出现在了对付父皇蒙卡的片段中，然后用进入伟大航路海图和卡普追路飞这俩线索。没错，真人剧里卡普在东海就手扔炮弹追路飞了，用这2个线索把东海篇的几个地方还有几乎所有人物的关系给串起来了。所以你会看到巴基和阿龙、卡普和鹰眼、卡普和哲普老板、科比和克洛这些原作里没有的对手戏，不至于几十集的剧情这么多人物浓缩到8集里面，跟流水账似的会很割裂。当然索隆被巴洛克工作社招募这一段也拍出来了，原作里是在阿拉巴斯坦提了一嘴，只能说这个思路比较清奇。说完好的，那不好的该吐槽也得吐槽。首先角色的槽点，除了路飞不穿拖鞋，山治不是圈圈眉，梅利号羊头诡异，乌索普没有长鼻子，人物好玩的性格还被删减掉了。当然这不是演员的问题，是人设就有问题。索隆只是话少，不是面瘫，索隆也有很可爱的一面，但真人剧的索隆只凸显了高冷。里面的娜美贼牛逼，感觉比索隆还强，感觉这个娜美什么都不怕，少了娜美那种古灵精怪的特点。卡普太严肃了，卡普只想当中将，正因为他是乐天派。路飞也显得太聪明了点，角色身上好玩的东西缺失，就没有海贼王的灵魂了。所以看过真人剧的你，真的是喜欢真人剧的魅力吗？不，承认吧，你只是喜欢海贼王。另外你又感觉这剧组选角水平忽高忽低的，娜美的姐姐诺奇高，红发团的贝克曼和拉基路，酒馆的马奇诺，还有可雅小姐，真的是一言难尽。还有说这明明是朵莉尔姨娘的，实在绷不住了。然后就是东海篇原本有密集的泪点，但真人剧改的就给人感觉总是差那么一股力量。路飞海军基地给索隆喂饭团，成了索隆酒馆里自己捡起来吃。路飞在红发怀里哭，怎么连个全景都没有？传承帽子的镜头也太草率了吧，在海边来个背光大全景不行吗？山治告别海上餐厅的时候也没有最经典的跪谢哲普老板，索隆起事的时候并没有称呼路飞为海贼王那一句。这部剧还是尾田亲自监制，实锤了，尾田是真不懂海贼王。战斗方面前几集不咋好看，又慢又无力的感觉，后面到娜美篇的时候好了一丢丢，真的只是好了一丢丢。可能是海贼王的打斗真的很难用真人复刻吧，就比如索隆一开始摆3刀流姿势的时候还以为要用什么牛逼特效了，结果这都看出来是2把刀用胶带缠一起的了。山治的招牌踢技模仿出来也真的很怪。然后改编归改编，还有一些改的莫名其妙的地方。原作里最先发现克洛秘密的是路飞和乌索普，真人剧是索隆和乌索普。然后就当索隆准备大展拳脚的时候，被一酒瓶子给闷晕了，扔到井里爬了半集。鹰眼也不是坐着棺材船出现在海上餐厅的，而是直接大变活人一样出现在餐厅里了。海上餐厅没有克里克，因为克里克早在之前就被鹰眼给干掉了。但为什么阿金依然来海上餐厅讨饭了？而且这个人他就不是阿金，这个讨饭的真的就是个讨饭的。可为什么他自述的经历和打扮和原作阿金一样？一段完整的剧情，一会儿原作一会儿改编，给人整的时空都错乱了都。所以真人剧真不能当动漫看，当个同人或者 cosplay 小剧组看，倒还是能看看的。第8集最后出现了烟鬼，看样子是要有第2季。最难还原的应该是乔巴，不过真人剧有一说一，做动物感觉还行，但愿乔巴能做好点，不然真的一整个垮掉。草帽一伙背景可以不用，但不能没有。草帽团这一路上虽然很少主动提到背景，但当危难时刻，背景往往是能救命的。背景可以不用，但不能没有。首先乔巴虽然看似是草帽团里比较没有背景的，但那只是因为其他人背景太过显赫，显不着乔巴了。其实乔巴也是非常可以的，朵莉尔姨娘医术高超，身手不凡，主要是婆婆给人看病收费那是相当任性的。当时给一个小孩看病，除了要了一些生活用品，还要收下这家店50%的财产。虽然最后因为小孩子懂事儿，姨娘象征性收了点，但遇到不知感恩的，姨娘怕是就没有那么好心了。所以可想而知，姨娘肯定是不差钱的。现在慈古岛的国王是多尔顿，是希鲁鲁克和姨娘的好友，所以乔巴不仅不是没有背景，
他甚至是慈古岛当地的富2代级别。乔巴很少跟别人提到姨娘，但是就姨娘的资历，应该很多人都知道她。罗宾的背景，罗宾妈妈是悬赏7900万的历史学家，罗宾自己8岁就以满分的成绩通过博士考核，成为奥哈拉的未来之星。虽然罗宾的背景算是被世界政府一举摧毁了，不过现在罗宾的关系网也是很硬的。青雉出于某种目的，不得不说他一直在养成罗宾，看来青雉喜欢养成系。然后还有一对很迷惑的关系，对路飞来说，相比于龙，路飞更在乎哥哥萨博；对龙来说，相比于儿子，龙更关注罗宾。龙找了罗宾10年，并评价罗宾为革命之灯，直接用 VIP 待遇把罗宾接到了革命军基地。虽然罗宾现在很抢手，不过谁要想抢，革命军也是不答应的。布鲁克自然也不是无名小卒，年轻的时候就西海某国的护卫团团长，后来也担任过伦巴海贼团的代理船长，并且结交过罗杰海贼团的船医库洛卡斯，所以布鲁克在猫腹蛇和犬蓝面前也能攀上亲戚。别看布鲁克平时老顽童，罗杰也只能算个新人罢了。布鲁克的资历还是很丰富的。弗兰奇的背景，师傅汤姆是罗杰海贼团的铁哥们儿，为罗杰团打造了奥罗杰克逊号，而弗兰奇身边也有以冰山为首的世界上最好的船匠师兄弟，为新王打造了梦之船。弗兰奇也干过2件很牛逼的事情，就是被罗杰海贼团光月玉田邀请过，还拒绝了邀请的狠人，还有就是亲手烧毁了冥王图纸的狠人。而以上几人还算是草帽团里背景平平的，跟大哥们比起来还是不够看。慎平的背景，元七武海，原太阳海贼团船长，和白胡子以及白胡子海贼团的人交情非常好，愚人岛的带头大哥，在给路飞书写的时候就足以看出慎平老大的威望。家里除了有一帮能征善战的愚人兄弟，还有一只海王波塞冬。乌索普的背景，他爸是红发海贼团狙击手耶稣布，这个金字招牌没什么好说的。不过乌索普比较让人佩服的是，他宁愿把8000部下的牛逼干成真的，也没主动提过耶稣布，最后成了 God， 自己当了自己爹的爹，厉害。山治的背景，北海吉尔玛王子出身，这一个王子身份就够厉害的了。还有相比于其他国家，吉尔玛的名号和足迹还有文化输出可谓是遍布四海。虽然这个名声不是啥好名声，但是科技家底雄厚，在国家里面吉尔玛属于最能打的，而且还有钱。山治一直都不想和他的背景再沾上什么关系，可偏偏命运是摆脱不掉背景的。索隆的背景，索隆这个老六，一直以来索隆的背景被遮遮掩掩，现在知道了，索隆也是大明之后。虽然双月牛丸真的不是索隆的父亲或者爷爷，不过双月牛丸和索隆的奶奶双月镇子是亲姐弟，那双月牛丸也就是索隆的舅爷了。而双月牛丸这一脉正是斩龙武士双月龙马的后代。路飞的背景，爷爷海军英雄卡普，虽然现在卡普下线了，不过还是那句话，没事欧雷瓦路飞，有事蒙奇蒂路飞，这句话还是管用的。红发香克斯将其带上海贼之路，父亲革命军首领龙将他送进伟大航路，罗杰的副船长雷利当他师傅，太阳神 buff 加持，地之一族光环增益，大哥海贼王血脉，二哥多拉格亲传。路飞表示，我轻易不提背景，我怕光说出来就能吓死人。目前来说，只有娜美的身世还是个谜。娜美和诺奇高是贝尔梅尔战后在一个叫欧伊克特王国收养的，但诺奇高和娜美并没有血缘关系，所以娜美的身世就更迷了。只是白星说过，他跟娜美有一种像是从小就认识一样的亲切感，再加上娜美能感知天气，驾驭海流，上手就能开 V8的天赋，难道说娜美的身世也一样不得了？草帽团朝南布鲁克的那些经典装扮，以布鲁克的身体条件，其实他穿不穿衣服都无所谓，即便他穿得很露骨也没事儿，但布鲁克恰恰穿的还越来越时髦了。初登场的布鲁克穿着一身稍显破旧的礼服，一开口就知道是老绅士了。布鲁克加入草帽团较晚，所以2年前的这段时间，主线剧情里就这一套衣服。2年期间，布鲁克成了名扬四海的音乐家，别人都在各地修炼，只有布鲁克在各地开巡回演唱会。长手族的人给他们的摇钱树打扮了一下，大皇冠、小墨镜，上身礼服、毛领，下身大花裤子、尖头皮鞋，是很风骚的穿搭了。这算是布鲁克2年后最经典的穿搭。穿了很久，直到庞克哈萨德最后和去德岛的途中，布鲁克换了一件蓝色长款冬装。又瘦又高的布鲁克穿这种长款衣服还是更好看一些的。作为德雷斯罗萨首船组的一员，休整期间，布鲁克换了身酒红色长款大衣，一条带条纹的黄裤子，还有那总少不了的绅士领巾。2年后的布鲁克更喜欢穿颜色很鲜艳、风格很骚气的衣服，中途还被乔拉的艺术果实给变抽象了。去佐乌期间，布鲁克穿了身粉红印花衬衫，还有红黄条纹的裤子。作为毛皮族的恩人，也是被赠予了一件外套，只不过布鲁克这个看起来很破。后来知道这都是被犬蓝那边的狗类毛皮族给咬的，毕竟布鲁克太招狗类毛皮族的喜爱了。下象时，布鲁克终于换了身款式一样的黑色新外套，又戴上了他的礼帽，时尚又不失绅士，趴地上就要看雷九的胖次。到了万国，布鲁克从花里胡哨也换上了当地的特色穿搭，对战大妈的时候，这一身的战损版布鲁克也是非常帅气的。虽然布鲁克顶撞大妈，不过大妈还是很喜欢布鲁克这种奇珍异兽的，并且把他的外套给脱了，原来布鲁克也是穿内衣的，而且款式依旧很骚气。然后大妈就把布鲁克包成了一个晴天娃娃，一起睡了。之后一伙人重整旗鼓，沐浴更衣后，布鲁克换了一身比较低调的穿搭，在茶话会上冒充路飞，趁机敲碎了修女的照片。
在去和之国的途中，布鲁克换了2套衣服，一套是紫色衬衫黑裤子，一套是白色花式门襟衬衫酒红色裤子。不过随后警卫们给大家变了装，一身惨白，好像还被人射了几箭就算了，头顶上还套了个裤衩子，绅士到极致就是本色。一伙人准备进攻鬼岛前，路飞、乔巴、布鲁克换上了武士装扮，然后被罗宾夸赞很可爱，说非常像3只虫子。之后布鲁克换了身黑白无常长款外套，再加上警卫们又给变了个披风和避雷针出来。布鲁克问罗宾这回怎么样，罗宾说一般吧，这次是连吐槽都懒得吐槽了。黑白无常一直穿到鬼岛大战结束，中间的那一波冰上滑步搞得非常帅。开宴会的时候，布鲁克换了身正常的和服，在人群中奏乐。去弹尖岛的途中，布鲁克变回了平时的穿搭风格，先是一件短袖 T 恤，穿回了花裤子。天气变冷后，换了一件连帽冬装，结果一伙人掉海里去了，还是索隆拽着布鲁克的头发把他捞上来的。到达之后，布鲁克穿了一件满是斑点印花的上衣，然后和索隆一起换上了未来岛的装扮。布鲁克一头优秀的爆炸头上还戴了个大头盔。布鲁克一进来就感叹这里太酷了，充斥着未来的元素。可不是嘛，如果说愚人岛是山治的天堂，那这里就是布鲁克的天堂，毕竟这里流行下半身只穿裤衩子。在剧场版里，布鲁克的穿搭更加哇塞，可以说每一件都在意料之外。强者世界里绑了个头带，戴着手环，非常的嬉皮士。再整根小烟一抽，衣服上印有喜卡巴内尸体的字样。Z 里面把爆炸头染成了粉红色，和弗兰奇搞了个情侣发型发色，戴了一顶猫造型的帽子，一身的休闲穿搭。黄金城里一开始的风格还挺帅的，先是一身休闲装，还戴了鹿角，然后是很气质的晚礼服，但是后来就越来越离谱。在换装游戏的时候换了条很夸张的裙子。执行任务乔装打扮的过程中，布鲁克先是扮成了个小丑，然后一伙人打劫了天龙人的衣服。看到布鲁克的这套穿搭后，我直接痴呆了，不忍直视，简直是绝了。狂热行动里先是把头发染成了3种颜色，粉红色裤子，蓝色条纹 T 恤，上面印有夏天的尸体字样。之后换回了绅士风格的装扮，但总感觉布鲁克有一种老管家的气质。热爱剧场版里的布鲁克，开局卫衣短裤的穿搭非常时尚年轻，头发染成了黄色，戴着一顶心形图案的帽子，外面还套着卫衣帽。他的头发两边还留出来2团爆炸丸子头，衣服上有9的字样，布鲁克的代表数字，也代表草帽团的第9位成员。后来的战斗服和大家的风格一样，只不过依然是发型足够扎眼。虽然布鲁克90岁了，但打扮上还从没有输过年轻人。在这方面，布鲁克胆子大得很，毕竟没有什么是他不敢穿的。海军本部真是个神奇的地方，这里有追着海贼王满世界跑，一招教育员大将的中将，也有不管上司、下属还是隔壁部门的人，谁都能怼他2句的元帅。有顶上战争先当逃兵后点投降，但2年后依然飞速升官的未来海军王，也有2年前谁也打不过，但2年后谁也打不过的新世界连贵王。有位海军靠一招铁拳从海军本部打到新世界，也有一位海军靠一招铁块从海军本部挨打到新世界。顶上战争打得惨不惨烈，不同的海军将领给出了不同的答案。只看赤犬，海军打得血流成河；只看黄猿，海军打得游刃有余。另外再看青雉，海军这边的网速好像还有点卡。又看战国，开大2小时打了1秒钟。再看卡普，卡普差点从海军英雄变成海贼英雄。海军和推进城组成了一个迷惑的闭环，毕竟推进城跑出去的人太多了，堪称是主线加剧场版 BOSS 供应商，而海军又负责抓回海贼，一加一减等于海军啥也没干。推进城表示求求你们海军别再抓回来了，真的关不下了。海军表示求求你们推进城别再让人跑了，真的抓不过来了。在香波地群岛，德雷克马上就要被黄猿一脚开飞的时候，德雷克好像在说麻烦轻点，其实我是海军，咱自己人。黄猿说那巧了，我还是要开飞你，因为我是革命军。海军海贼堪比无间道，而且卧底们混出来的地位都不低。维尔哥海军中将，德雷克凌空六子，克拉松明哥亲信更不用说。这帮人天天催老大收网，说自己快扛不住了，因为再不收网自己都快混成这里的老大了。海军这边出重大任务的时候，经常派一帮老头老太太去，这显然是给了一些勇士可乘之机。个别不法年轻人甚至会嚣张的把船直接靠上去欺负他们。其实海军本部就是职场现状，赤犬就是那个全公司最较真的，在大家都不认真的地方比谁都认真，那赤犬只能被所有人演了。黄猿就是来混工资的，到点下班，并且在各种人情世故中混得游刃有余。青雉也很躺，但躺的方式和黄猿还不大一样。青雉是上一会儿班就翘了，不是去睡觉就是骑自行车去了。藤虎就像是刚进公司个性十足的有志职员，敢跟领导赤犬互喷，连赤犬也拿他没办法。绿牛显然平时嘴上奉承大领导们的好话，说的比谁都漂亮，这也许是他升职的原因，因此他连赤犬都不太放在眼里，但是一遇到事儿的时候就整个垮掉。战国就是无官一身轻，当元帅的时候身不由己，退休之后完全换了个人。虽然大多海军将领的正义理念各不相同，但是当他们面对培养了大半个海军本部的责法森 C 的时候，那是无比统一，一个比一个打得猛。赤犬下的令，黄猿动的手，青雉修的坟，责法的3个好学生，还有一帮中将看的戏，只有责法和路飞一个海军一个海贼看对眼了。原来海军本部都是虚假的门徒，只有路飞才是真正的学生。
曾经以为七武海是海军的专属打手，但后来很难不怀疑七武海制度到底是在给谁培养打手。原来这个制度如此高瞻远瞩，海军旧将必属精品。老沙顶上战争救了路飞甚平，鹰眼成了索隆的师傅，熊根本就是自家叔叔。罗不仅救了路飞的命，2年后还变成了同盟。女帝为了路飞更是连海军都照踢不误，现场认卡普爷爷。甚平现在直接是草帽团成员，巴基也曾和路飞一起并肩作战。明哥虽然没有那么亲切，不过明哥的操作给彻底废除七武海这事儿添了最后一把火，最终让路飞彻底成为最大赢家。可以说在路飞成王这件事上，海军的间接作用还真是功不可没，毕竟昔日的七武海加起来都能给路飞再组一个草帽大船团了。正义在卡普身上仿佛魔咒一般，别人家的孩子德雷克因为父亲是海军，自己从小也立志想当海军，而卡普苦口婆心打算培养成精英海军的几个孩子，不是海贼就是革命军，好不容易有一个有戏的，还让海贼给抓了。只不过卡普蓄力已久的怨恨让曾经的爱徒之一青雉给挨上了。青雉表示牛逼，顶上战争被孙子一拳打翻，现在却把我海底落下。卡普说那能一样吗？你爷爷可不叫卡普。海贼王里有哪些锦上添花的原创片段？说到原创剧情通常是不咋地，也确实是，就像是给蝙蝠王加戏1拖2路飞索隆，直接弄出来个6皇，现在更是光污染严重。不过以前很多原创剧情还是有东西的，甚至能起到很好的补充作用。384集布鲁克的大奋斗，这一集完全是原创片段，讲的是布鲁克刚加入草帽团的心路历程。刚上船的布鲁克非常想帮助大家，想融入大伙，只可惜老是帮倒忙。这个原创剧情还是很有必要的，因为布鲁克算是比较晚加入的，越晚加入就越比较难适应，再加上布鲁克曾经失去过伙伴，刚刚认识新伙伴难免有些迷茫和拘谨。不得不说这个原创还是很细腻很真实的，但是伙伴们并没有嫌弃布鲁克，反而罗宾跟布鲁克讲了自己以前同样有这种心路历程。路飞更是什么也不在乎，认定你了你就是伙伴，快来吃饭，大家都在等你。而布鲁克也慢慢找到了自己的定位，用音乐给大家带来放松和快乐，特别温馨的一集。而到了778集，加洛特参观桑尼号，同样是原创片段。这个时候曾经手忙脚乱的布鲁克现在已经成了轻车熟路的老管家了，带着兔子参观，很有可能就是有意为之。曾经被老人带的那个新人现在也成了带新人的那个老人，这种前后对称呼应的感觉就很棒。其实在羁绊上锦上添花，这还真是动画组的强项。在漫画中，艾斯和路飞他们的相见非常短暂，艾斯上了船给了路飞生命卡后说了那句话，很快就走了。而动漫中从第95集到101集，艾斯跟着草帽一伙冒险了一段时间，在这段时间里，艾斯一直在默默地考察着弟弟的伙伴们，直到离开前把生命卡给了路飞，在这里又郑重地对草帽一伙说出了那句有个笨蛋弟弟，做哥哥的很担心啊，你们也拿这家伙没办法吧，不过拜托你们关照我弟弟，感觉就不一样了。等路飞再看去，艾斯已经消失在了夕阳里，这个夕阳就很传神了。司法岛篇末尾有3集原创剧情，其中318集索隆的家务活闹剧和319集山治与迷之老头的超美味料理都挺好，非要选一个那就是山治的这一集，讲的是山治遇到了一个隐藏大佬厨子，跟他学习料理秘诀的事情。其实故事无所谓，主要是山治超级温柔真挚的内心情感，因为山治平时给大家做饭看似是职责所在，但山治内心实则有更完美的追求。在这一集中，山治不惜下跪也要请教老大爷用的是什么特别的盐才能让饭菜这么美味，并说道季桑，我负责这一伙人的厨房，随时都想让伙伴们吃到最好的料理，拜托了。山治作为一个顶尖厨子，为了伙伴也在不断学习和成长，这种厨师精神就很值得敬佩。当然除了这种比较优秀的原创剧情，还有就是一开始觉得拉垮了加戏，后来觉得很巧妙的片段，比如开局在海军基地，索隆给路飞指路的原创片段，说路飞方向走反了，可是索隆明明是个路痴啊，但后来发现索隆还真的没少遇到给人指路这种事儿，一次在香波利群岛问天龙人要不要问路，一次在德岛大将藤虎向索隆问路。还有顶上战争鹰眼秒甚平的原创片段，因为鹰眼在顶上战争的表现过于划水，实力存疑，以至于让人觉得鹰眼的实力不至于压甚平那么多，尾田都不敢画，动画组是真敢呀。不过后来鹰眼赏金35.9亿，比肩4皇，再看甚平秒莫利亚，鹰眼秒甚平，问题也就不大了。这些时间跨度很长的原创，就觉得动画组这随便加了一笔，弄拙成巧了，还是真的是顶级见闻色，预见未来了。不过动画组平时肯定也会和尾田沟通，即便动画原创尾田不点头，估计也不会乱加。当然海贼王里还有很多以篇章划分的原创剧情，其实大多都一般般，可看可不看，但从106到206集的海军要塞篇还可以，剧情比较紧凑，草帽一伙各自展示自己拿手专业，海贼和海军都不傻，见招拆招，斗智斗勇。还有就是关于梅利号快撑不住了和船精灵的伏笔也在其中，水准比较高。虽然总体来说原创剧情的垮点依然是多于亮点，但有些地方确实也起到了锦上添花的作用，包括漫画节奏本身就比较紧凑，草帽一伙很多日常生活的温馨片段都出自动画原创，只要是不魔改战斗片段，其实原创剧情还是可看的。海贼王里那些油盐不进的真反派，海贼王里的大多数反派坏归坏，
但是他们在意志、羁绊、实力、颜值上怎么着都得占至少一样。老沙不怕下线早，沉淀沉淀再来搞。明哥自知有多坏，骚粉皮草眼镜戴，其实都是刻画很成功的坏蛋。但要说真的是纯纯的坏到极致，老沙明哥这样的还真不算。东海的海贼提督克里克，这种才是正儿八经来当坏蛋的。作为船长，居然可以对手下痛下杀手，不管阿金死活，这是无情；利用山治的善良和道义骗吃骗喝，然后出尔反尔，这是无义。当然，作为反派，也不要求多么有情有义，实力颜值起码占一样吧。克里克一样也不占，除了身上的铠甲锃光瓦亮，全身确实没有任何闪光点。而且克里克是怎么把鹰眼这种心如止水的人搓成滔天巨浪的？不管是因为当面嘲笑鹰眼用黑刀叶划船，还是什么，能把鹰眼惹到这个份上，不惜一路疯狂划船，从伟大航路追到东海，其操作那是可想而知的讨厌了。查尔罗斯胜这个出镜率很高的天龙人，基本上就说明了为什么一定要灭掉天龙人。经常强抢民女，在香波地群岛想要霸占民女护士，还对其未婚夫开枪。最搞的是他的绰号叫英俊的查尔，自封的吧？查尔罗斯胜作为最典型的天龙人，对其他人基本上可以说是视如玩物，任何东西都可以用抢夺或奴隶的方式占有。当时当着路飞的面枪击小巴的时候，路飞一拳就过去了，只能说这一拳大快人心。斯潘达姆作为前 CP9 的长官，倒立值只有9，而普通的海军士兵是10。不管怎么说，作为反派，菜是原罪。担任 CP5 长官的时候，利用弗兰奇的战船攻击司法船，然后栽赃给汤姆，被弗兰奇打上面门，从此以后就只能戴个面具，算是罪有应得。司法岛时期疯狂虐待罗宾，还不慎发动了屠魔令，但是他后来毫不在乎，为了确保自己的仕途，士兵全都死在这里也无所谓，甚至还把锅通通甩给了 CP9。在草帽一伙被梅利号接走后，还假托海军大将青雉之名对草帽一伙进行报复，最后被罗宾打成了猪头。黑炭大蛇，首先和之国虽然是凯多和大蛇一起酿下的恶果，但是且不说凯老师想创造的世界对不对，起码凯老师还是有点追求。大蛇主政和之国纯粹就是收刮民脂民膏，骄奢淫逸了，一颗幻兽种8期大蛇形态国师，硬是给玩成了砍头国师。虽然也有说黑炭大蛇为什么会憎恨光月家族与和之国，但相比于同样极端生恨的明哥，大蛇却不是个合格的反派。明哥因为恨出了霸王色，而大蛇只剩下个色了，所以还是那么一点，作为反派菜是原罪，而且他还没有枭雄该有的气质。霍迪琼斯，如果一个反派跟极端挂上钩，那他基本就离无情无义不远了。同样是种族主义者，阿龙起码不会对同胞做出什么过分的事情，但是霍迪会除掉人类，包括鱼人，所有违背自己意愿的人，甚至拿手下当挡箭牌，连蚁姬王妃也敢暗杀，简直是走火入魔了。而且虽说鱼人和人类有矛盾，但霍迪本人并没有受到过人类的迫害。当然霍迪也是伟大航路篇章里最菜的篇章 BOSS， 没有之一，在水里被索隆一刀秒，嗑了药也是被路飞一拳打飞的水平，只能靠鱼人的优势作2下了。所以其实海贼王里大多数反派都可以找到他身在反派这个位置上很合格很有魅力的地方，甚至有些东西能和正派共情。而且还有些人就算作为主角团的对手都不能称之为反派，其魅力已经大过立场。但是以上几个真是想破头都想不出有什么作为反派的亮点，称之为从头到尾都讨厌的真反派也不过分。草帽一伙自己觉得没什么，但别人很羡慕的事情，自己拥有着觉得无所谓，可是那是别人想要还得不到的。最搞的是当事人对这件事儿还完全没感觉。首先就是路飞，海贼女帝爱他爱得死去活来，这事儿换到别人身上那真是做梦一样，但是路飞对这事儿完全没有概念，所以就随口一说和女帝是朋友，就这还把山治给刺激到了。要是路飞说女帝喜欢自己，想和自己结婚，山治高低得原地晕过去。索隆、小紫和他睡了，作为和之国的花魁，能获得小紫的事情，那是很多人挤破脑袋都没有这门子的事儿，连小紫自己都觉得这是件很难得的事儿，还问索隆开不开心。不过获得花魁自愿服务的索隆根本是油盐不进，还说你还觉得挺光荣的是吧？这事最羡慕的还是目击证人布鲁克了，不过布鲁克更牛逼啊，他睡的是四皇大妈。山治获得了男人的浪漫战斗服，虽然说当初死也不用的山治终究是没有逃过真香定律，但因为杰尔玛的关系，山治始终是嫌弃的，还当着奎因的面给踩爆了。可是作为男人的浪漫，路飞、乔巴、弗兰奇还有北海的迷弟们怎么可能不羡慕这种装置，简直是做梦都想体验一下。路飞要知道山治暴殄天物的话，遗憾的心情那得是和没能拉上狙击王上船是一样的。娜美威霸上手就会，作为能用身体感受天气的天才航海士，驾驭方向和海流如同吃饭睡觉，普通人要训练10年才能驾驶的威霸，光月玉田和路飞都先后在这上面栽了跟头。然而娜美上来就会，还玩得得心应手，路飞当时看到都快羡慕死了，甚至耍起了小孩子脾气，很不服。罗宾自我感觉一般的情报能力，在和之国，罗宾伪装成艺妓进入黑炭大蛇的府邸，很快获得了决战当天大蛇的起床时间，要送去鬼岛的贡品内容，凯多喜欢的东西和手下组织结构，对方的兵力和武器数量。然后罗宾还很自愧地说自己没用，只得到了这点情报。看十郎直接就懵逼了，夸罗宾牛逼，言下之意是你把我组织的老底都揭干净了。当时在场的伙伴加起来都没罗宾一个人知道的多。乔巴有和娜美罗宾共浴的特权，当时乔巴因为毛皮上落了很多火山灰，被罗宾邀请一起洗澡。
首先，乔巴对人类女性没有想法，还推辞说今天不适合洗澡。乔巴没觉得什么，布鲁克倒是来劲了，请求乔巴带自己一个。布鲁克说自己没有作案工具，是不是也可以？罗宾直接冷酷地回了句不要。布鲁克的心都伤透了。布鲁克连心脏都没有。乌索普赏金力压得到的大佬们，明哥当时发赏金的时候，一个一个点名，点到最后，乌索普发现没有自己，本来都暗暗窃喜，又躲过一劫。结果明哥最后给乌索普了个全岛最高星级，5颗星5亿，爱他就把最好的给他。明哥可谓是爱之深恨之切了。看当时周围的人还有路飞索隆的反应就知道这事儿有多离谱了。因为当时路飞索隆包括罗都不清楚整件事的来龙去脉，当然也因为这事儿，乌索普的官方赏金从3000万直接飙到2亿，都压过当时的山治了，全团第3。弗兰奇真是一把羡慕住。弗兰奇几句话的功夫造好一座桥的基建狂魔手艺，当时索隆、山治、乌索普都惊呆了。这桥甚至都不是敷衍了事的临时桥，还有护栏和雕花，但是弗兰奇自己却不以为然，他甚至对护栏上的雕花不太满意，说再稍等一下，他想再修改一下。这工匠精神属实是太过于离谱了。布鲁克轻松收割历史正文。当布鲁克从头盖骨里拿出3份历史正文拓本的时候，在场的所有人都难以置信的愣了，只有当事人布鲁克风轻云淡，还转而关心佩德罗的情况。其他4皇都梦寐以求的历史正文就真的这么到手了吗？一旁的布鲁克仿佛就是撒了泡尿一样简单的回应啊，是的。所有人又惊了。慎平轻轻松松11亿赏金，七武海制度废除后，原七武海的赏金也陆续解冻，慎平在和之国轻松拿捏福斯福，提升到11亿赏金。说实话，因为现实原因，慎平的赏金也被压得厉害。不过慎平作为见过大风大浪的人，显然对他的赏金没有太多感触。可山治可是羡慕的都快觉醒尼卡形态了，所以有些优势在自己手里不自知，在别人那里可是日思夜想。关于这点，想到路飞曾经说过的话，我不会剑术，也不会航海，不会做饭，更不会吹牛，所以他找了相应的伙伴，选择无条件信任伙伴。在这上面，伙伴们也从来没有让路飞失望过。海贼王中开始看似不强，实际上很强的人。俗话说人不可貌相，有些人上来看起来不是很强，但后面所展示的实力和他的第一印象不说2极反转，那也是差别很大。说到这个，第一个想说的就是罗杰，当然这个是我的主观第一印象，一开始就感觉罗杰长了张路人脸，当时就想罗杰能当上海贼王自然有他的实力，但总觉得罗杰穿了身海贼们最常穿的衣服，戴了个海盗帽，扔在海贼堆里根本就不显眼。直到后面罗杰的事迹慢慢丰富，比如在空岛上留下罗杰到此一游的碑文，轻松拿捏和巅峰雷利平分秋色的巴雷特，一刀劈飞光月玉田，原地接白胡子的俯冲劈砍，罗杰的那张路人脸才渐渐的成为了天花板的标志。不瞒你们说，片头要不是旁白说他是海贼王，我就以为是个被处刑的某个小海贼。卡文迪许，海贼王里通常不允许这么漂亮的男人出现，还很臭美，虽然很特别，但刚开始对他的实力存疑，也不会想到他后来成为了草帽大船团1号船船长。后来看卡文迪许的确是草帽大船团里最能打的了，一旦开出第2人格，那就是敌我不分，嘎嘎乱杀，吓得巴托睡觉的时候也得用铁链子把他捆起来。第2人格也是轻松秒杀明哥干部德林杰，而德林杰其实也算明哥手下不弱的一个干部了。卡文迪许如果能和自己的第2人格和平共处，或许会更强，当然这也不是不可能，乔巴曾经也控制不了自己的暴走形态。花之冰五郎，第一印象就是工地里一个矮小瘦弱奄奄一息的老头，不过越是这种人才越有可能是真的大佬，毕竟雷利当时还自己把自己卖给人贩子被关了起来，只不过冰爷缩水严重，实在是远没有当年的气质了。当年的冰爷也是和之国最有威望的黑帮大佬，是光月玉田非常仰慕的人。路飞能打赢凯多，冰爷也是功不可没，首先就是教会了路飞使用流动的霸气，然后老爷子也可会摇人了，一声号令几千武士轻轻松松。老沙被路飞早早打败，到现在还能混得风生水起的，老沙可以说是极个别，非要说那巴基也算吧。论战绩的话，老沙在阿拉巴斯坦被空挡路飞打败，就这条件以后还在新世界混什么？不过海贼王里面有2个非常奇怪的人，一个是谁都打不过就打路飞来劲的斯摩格，一个是遇到路飞就麻爪但跟谁都能五五开的老沙。所以老沙就是当你觉得他狼狈的时候，他一句撒西布利达纳，突然再给你来一个单臂挡鹰眼拦腰斩赤犬的操作。另外老沙因为吃了登场早的亏，所以强不强还不能全看战绩，老沙的谋略让他事半功倍。高风险高回报的投资案例索隆，忍辱负重，梦想是成为世界第1大剑豪。低风险高回报的投资案例老沙，直接招募世界第1大剑豪，牛不牛逼，惊不惊喜。超新星怪僧，当年的超新星成的成败的败，目前为止只有怪僧的戏份最少了。怪僧是当时超新星里面赏金最低的一个，1亿0800万，刚刚过线，而且长相怎么说呢，就感觉这货不强。然而他2年前在香波利群岛是唯一一个单挑揍趴和平主义者的超新星，虽然也没有完全打败，但怪僧好像一直都领先其他同学一步。在路飞去蛋糕岛之前，怪僧就打败了大妈的第4将星斯纳格，这哥们儿赏金6亿，随后被大妈除名了将星。然后怪僧在饼干和复仇大军的围堵下还跑了。后来怪僧一直是在空岛养伤修行，感觉他现在应该挺牛批的，不知道什么时候到他登场。其实像这种扮猪吃虎的人不少，
路飞这种人畜无害的长相，当时魔古镇酒馆里谁也不会想到这个戴草帽的小子居然值1个亿。所以如果开始怀疑一个拿鼻毛当胡子的人会不会打架的时候，那第六感可能是在提示你，这个人很有可能下一秒就要拔出刀来要秒人了。海贼王里那些非常规的大帅逼，海贼世界什么怪物都有，但也不缺帅的，在这里对帅的审美更是多元化的。有些人既不是卡文迪许这样的美男，也不是索隆、山治、艾斯、萨博、特拉南、香克斯这种的常规帅哥，而是越看越有气质和魅力。就像脸上一道疤，秀发齐刷刷，嘴里叼雪茄，克洛克老沙，一直觉得老沙很帅，属于那种谁都瞧不上，一副不服来打我的霸道总裁的气质。即便失败，也不能摧毁他这种刻在骨子里的自信，因为他相信有一天自己会东山再起。就是这种欠揍又有魅力的自信。而且老沙非常注重打理形象，在推进城条件有限，当然穿着囚服也是帅的，刚出来就立刻把自己打扮得漂漂亮亮的，还叫了个人给自己擦皮鞋。而且注意看老沙的侧面，这个轮廓真的很像女人。豆豆鞋、七分裤、西装皮草都很酷，精神小伙叫多福。就明哥这气质、这穿搭、这身材，就算他真是个豆豆眼，那也是个虾系帅哥。其实明哥要是正儿八经的穿，真的是模特级别，那套酒红色西装才是巅峰。当年明哥还是个超赛，年龄大了也坏得更成熟了，只要给明哥上一个不是很拉垮的眼睛，明哥靠气质完全撑得住。大刀划船黑刀叶，小刀虐菜米霍克。帅不一定是俊美，帅也不一定要年少，不过帅一定跟气质有关。鹰眼刚出来的时候就感觉这人一定牛逼，樱木剑眉，面瘫加络腮胡，也不吝啬展示自己的腹肌，又稳又骚。鹰眼更有魅力的是有一种反差感，他能和香克斯这样本质上的逗逼玩到一起去，也能和佩罗娜这样的傲娇斗斗嘴，既能换上性感家居服喝红酒，也能扛起锄头就种地，然后和一群狒狒和平相处，本身孤僻的很，在海贼王里真的挺特别的。小丑妆容很拉风，世间最暖克拉松，丧暖怪异还带点可爱，让克拉松帅成了冷门。他曾经免冠的证件照看起来本身就挺丧的，双方卖傻把自己扮成小丑的怪异也只是表象，而温柔才是真实的。克拉松戴的那个帽子也还挺可爱的，可以感觉到和他哥哥明哥完全不是一个类型。矿班骑车睡懒觉，风衣眼镜背个包，敢动一动给你变冰雕。青雉当大将的时候不是感觉有多帅，因为青雉说实话也不是长得帅的那种，但是身材比较匀称。辞职之后换上便装，那个阶段就有一种浪子的感觉，主要还是靠气场，而且实力强，果实能力帅，站在明哥身后特别有压迫感。一双3米大长腿，高冷强大又宠媚，吃个圈圈被偷窥，只想围脖捂上嘴。卡尔的话要说俊美谈不上，要说五官端正好像也不是，但是这依然不妨碍卡尔的帅。作为路飞的对手，卡尔却相当正直且有家庭责任感，因为人不能选择自己的出身，卡尔只想当一个完美的好哥哥，但比起这个他更想当一个堂堂正正的战士。就像他妹妹伤了路飞的腰子，卡尔表示我的腰子也不多，但我还是愿意赔你一颗，这一点卡尔就可以帅出天际了。艾尼路也帅得奇特，装逼装的深沉，耳垂30公分，土归土，尘归尘，我是空岛至高神。艾尼路的长相和造型就挺有异域特色，而且他能把这种异域特色拿捏得很飘逸潇洒，再加上花哨炫酷的果实能力，在早期这真的算是燃烧经费了，可以让艾尼路帅得跟别人不太一样。虽然他的表情管理被路飞给干崩了，但就算这样，打眼一看也能感觉出来是一个崩坏的帅逼。另外感觉劲也是帅得过头了，没摘面具的时候就感觉身材有型，摘下面具发现他帅得也很有特点，皮肤黝黑，发型潮流，眼眶周围还有个刺青，而且这长得也太正派了。还有更剑走偏锋的，感觉革命军的乌鸦也很帅，他真的算不上好看，但是气场是关键，一看就不是白给的那种。还有马尔科这种，一开始动画组都把他的发色弄错了，说明马尔科这种扔到人堆里就是个长得像菠萝的路人。不过小马哥果实能力帅的一批，人又靠谱，说话还经常带一个优异的尾音，斯文的吊儿郎当，越看越觉得蛮帅的。总之海贼王里还真不缺帅哥，正经帅的那些不用多说，转而看看这些奇形怪状的，这些人感觉同样有魅力。娜美的三色霸气和六式体术，娜美可以说是海贼王里最低调的人，因为这种精通三色霸气加六式的强者居然混在胆小组里面。那么就首先来看看娜美的三色霸气强到什么程度。见闻色霸气在娜美这里也叫见钱色霸气，娜美对钱的敏锐程度不输于路飞闻到肉，索隆闻到酒，山治听到女人的呼救。普通见闻色发动的时候眼睛会闪烁红色，而见钱色霸气眼睛则是会变成贝利，并施加全套增益 buff。武装色霸气虚假的铁拳卡普，真正的铁拳娜美。橡胶路飞、硬汉索隆、金刚狼山治这3个怪物体质一旦沾到娜美的拳头便纷纷破防，相比之下什么四皇、黄父、七武海都是弟弟，铁人弗兰奇一逼斗干出鼻血，骨头布鲁克也能打出肿包，这是什么级别的流鹰？霸王色霸气，霸王色在娜美这里也有另一种叫法，叫做幸福之拳，见者有份，一击必杀，光速清场。当然霸王色的话，略有实力的人可以免遭此劫，幸福之拳也差不多，主要是用于清场山治们。另外娜美也已经完全掌握了霸残加流鹰的输出方式，
因为在和之国遇事，娜美隔空击飞了山治，看样子山治受了严重的内伤，鼻血横流，倒地不起。除了三色霸气、六式体术，娜美更是样样精通。指枪，普通的指枪只会让对方感受到皮肉之苦，而娜美的指枪会直接给人心理上的创伤和压迫感。路飞、索隆面对 CP9 的指枪尚可挺住，但面对娜美的指枪，他们却毫无还手之力。除了这个，娜美的指枪还可以用来砍价，不得不说，这么强的招式用在普通人身上，是不是有点小题大做了？拦脚，娜美平时倒不怎么对其他人用这招，不过经常不懂就问的布鲁克是没少挨了娜美的拦脚。娜美的拦脚甚至成了布鲁克的专属，经常就是二话不说，一脚就甩过去，一击必杀，而且会配合霸气一起使用。指挥，使用者的身体可以像纸一样柔软，躲避攻击，是剑纹色的初级用法。在恐怖三人帆船，娜美也是在双脚不移动的情况下，熟练躲避阿布萨罗姆的强吻，强吻如雨下，却能滴水不沾身，可见娜美当时的指挥实力已和剑纹色无异。跃步，使用者利用脚力腾空，并可以在半空闪躲腾挪。同样是在恐怖三人帆船，娜美拽着乌索普躲避僵尸的追击。跃步一般是自己独用，娜美当时带了个乌索普，增加了体重，只能勉强用出走样的跃步，不过也可以和袋鼠僵尸 battle 一下，实属不易了。看来娜美其实也是精通跃步的。T， 使用者瞬移到对方面前，发动突然一击。在进入和之国的时候，因为路飞在船头肆意飙船，娜美曾对其使用过 T， 这招应该是娜美手拿把掐的。铁块，在鬼岛，润提说自己的头最硬，娜美第一个不服，面对润提的头锤，路飞被顶得翻白眼了，乌索普头骨粉碎性骨折，他俩都扛不住，然而娜美却结结实实的挨了润提的蓄力一击，而且还是加了武装色硬化的。娜美居然没有白眼，立刻就清醒了过来，完后还能挣扎。虽说六式学武士，铁块不要学，这是个宿命技，不过以后只信卡普和娜美的铁块了，别人的铁块只能说没练到位。看来路飞、索隆、山治、慎平四大主力为什么听娜美的？娜美为什么是船霸？海贼王为什么叫航海王？路飞为什么是海贼王的男人？一切都迎刃而解了。OK， 本期内容就这么多了，以上内容纯属当真，切勿娱乐。能让索隆羞羞的那些事儿。索隆的脸皮其实还挺薄的，因为索隆的猛男脸红次数可以说是草帽团之最。一，古伊娜的生理课。小时候的索隆挑战古伊娜从未赢过，但有一天古伊娜给索隆掏心窝子说，她觉得女生长大了就是会比男生弱，然后就把自己的手放在了自己正在发育的地方。小小的索隆哪见过这等场面，这一节特殊的生理课也让一旁的索隆瞬间从脚后跟红到了天灵盖。二，那个大哥哥是个路痴，路痴是索隆永远无法抹去的痛。虽然索隆并不认为自己是路痴，但每当自己不认路被别人质疑的时候，索隆还是会尴尬到无法解释。在软糖果实剧场版里，草帽一伙在照顾一个小女孩，索隆让小女孩给他们带路，一旁的山治就接茬跟小女孩说，毕竟那个大哥哥是个路痴，索隆也只好红着脸怼了一句，烦死了。三，我可不擅长演戏。草帽一伙在阿拉巴斯坦遇到了一伙混混，虽然一开始几个混混在村子里装模作样骗吃骗喝吧，不过路飞最后激发了小哥保护村子的勇气，草帽一伙算是做个顺水人情，就假装自己被赶跑了。山治乌索普演得很得心应手，索隆就红着脸傲娇的半天憋出来一句，我可不擅长演戏。四，烟囱里的海葵。水之都索隆卡在烟囱里还不是最迷惑的，一开始索隆并没有直接卡烟囱里，而是因为迷惑的方向感不小心滑进去的，当然这也不是最丢人的，这件事最后还被乔巴一本正经给捅出去了，然后被卡在墙缝里的倒霉兄弟路飞嘲笑是大笨蛋，果然有卧龙的地方必有凤雏。五，这身行头很适合你。水之都的最后，索隆穿上童装，挂上袋鼠兜，成了三孩奶爸，为了不撞见伙伴，在城里东躲西藏。还好索隆遇到的是罗宾，因为遇到其他任何一个人，那就等于全船人都知道了。不过罗宾答应保密的同时，也调侃索隆和这身装扮很合适。六，生而为人，我很抱歉。恐怖三维帆船在路飞、弗兰奇接连被消极幽灵消极后，索隆自信的吐槽他俩，这样是因为意志力不够坚定。结果索隆就中招了，生而为人，我很抱歉。好了，这下山治又有素材了，给山治嘲笑了一路，包括那只冒牌三头犬也在放肆窃喜，索隆也只能羞羞的怼一句，烦死了。七，我到底在干什么？索隆为什么要参加一帮沙雕的合体巨型大皇帝？这个真的很迷惑。非要说的话，这也是男生的浪漫，毕竟谁能拒绝快来吧就差你了这种合体的盛情邀约。不过罗宾拒绝了，回过神来的索隆也感到无比羞愧，直呼丢脸，跑步逃离案发现场。八，一般不会搞错的吧？被熊拍飞后的索隆冤家路窄遇到了佩罗娜，在被佩罗娜折磨了一番后，索隆受不了了，拔腿就走。结果索隆这是往哪走的？被佩罗娜叫住，在给索隆指明方向的前提下，索隆居然还能迷糊，这样让佩罗娜非常困惑，忍不住吐槽，就这点路也能迷，这无疑戳中了索隆的要害，让索隆面红耳赤。九，你不会是个超级大路痴吧？索隆除了不觉得自己是个路痴之外，他遇到这种事情的时候，总是会觉得是其他人走丢了。然而在佐屋的时候，罗可没给索隆一点情面，直接就是说你才是丢的那个人，你不会是个超级大路痴吧？这也让赶来的路飞和兔子嘲笑了一番。兔子管索隆叫麋鹿见识，路飞则是捧腹大笑。10，抱歉，在你办事的时候打扰你。继路飞认识女帝后，索隆也办了一件能气死山治的事情，那就是被和之国花魁睡了。
索隆直接震惊，一路坐怀不乱，最后还是晚节不保，我脏了呀。不过最羞羞的好像不是索隆，也不是日和，而是目击证人布鲁克。布鲁克很懂事的道歉，不该在你办事的时候打扰你，然后又被索隆给叫了回去。后来好好捋了一遍，还好这件事没有传出去，不然索隆3张嘴他也解释不清楚。11奇怪的登场方式，索隆登上鬼岛屋顶的方式是被马尔克先扔上去的，然后罗用祖母接住，结果让索隆在大家面前来了个倒栽葱。这种滑稽的登场方式让索隆觉得在哥们儿们面前很没面子，索隆也只能尴尬的羞红了脸。印象中路飞好像只有别人夸他的时候才会偶尔脸红，极少。对比之下，索隆的脸皮就薄多了，能让他害羞的事儿有这么多，所以就感觉索隆这种外表硬汉的直男，内心也是挺 Q 弹的。顶上战争比赤犬更崩溃的人。顶上战争，赤犬在一个人打晋级赛，然而比赤犬更挣扎的是，在处刑台上几乎占了全场的战国。战国不仅要运筹帷幄对抗来势汹汹的白胡子海贼团，还要看住时刻有可能爆发的卡普，还要在人情世故中做的不能太过分，所以也不能怪战国老是挂机了。这个时候挂机反而是最明智的操作。但是战国作为当时的海军元帅，不能不打，可也不能上来就下死手，所以就让3大将先出手把控战场节奏。战国表示接下来大家按剧本来，但事与愿违，黄猿因为太懂人情世故，演得过于明显，看得战国在那心虚的一批，轻质下手没轻没重，演得太极限，看得战国在那心惊胆战。赤犬是一点没看剧本，每次上来就想要路飞的命，看得战国六神无主，那只好先挂机。好不容易战国把赤犬支开去实施离间计了，战场由黄猿和轻质温和的把控，这边刚刚有所缓和，那边主播巴基又开启了直播，直接把战国心态给干崩了。战国离开处刑台去揍巴基，那蠢蠢欲动的卡普谁来看？可不管巴基呢，人家在那儿越播越起劲，成何体统？战国是一点招没有。眼看路飞就要冲上处刑台，自己的老战友直接放海，卡普好像在说：“战国兄，剩下的交给你了，我先撤了。”这下黑锅又甩给了战国。此刻眼睁睁看着路飞上来，战国处在原地站了很久 ，CPU 疯狂运转。战国就想：卡普你个老混蛋，你把我晾这儿，我怎么办？这一拳下去，如果中了，卡普得疯。轻了，一堆人说我打假拳啊！好不容易戏份做足，不偏不倚，不轻不重，老战友的俩孙子成功存活，可算没得罪卡普。卡普没疯，赤犬先疯了，一堆人拦不住，赤犬对艾斯路飞穷追不舍。接着卡普开启队友伤害，朝着赤犬就去了。战国也没心思管别的了，得先跑上去摁住卡普。战国一边给卡普做心理疏导，一边祈求赤犬别再疯了。卡普可算还有些理智，但那边赤犬没疯，白胡子又疯了，一波一波重拳，海军本部直接被强拆。战国那表情就跟见了鬼一样，主要是他的零食还都没搬出来呢。这边 One Piece 是真实存在的，把战国气得够呛。那边黑胡子又来找事儿，黑胡子也不藏着掖着了，直接摊牌。战国说：“你来的可真是时候，憋了一肚子火没地方撒呢。”一招从天而降的掌法下去，行了，不用解释了，刚才锤路飞的那一记假拳直接实锤了。好在白胡子海贼团这边已经掀不起什么风浪了，今天把黑胡子赶走就光荣下班了。没想到这个时候红发又来要面子了。战国虽然心想，我堂堂一海军元帅，你一个海贼跟谁要面子呢？但眼看红发团巍然不动，逼退黑胡子，止戈之心不可动摇。战国表示行了，可以了，红发是你的话，什么都好说。战国被迫营业，宣布停战，面子也不要了。整个顶上战争，战国被白胡子拆家，被巴基气晕，被老沙秀脸，被卡普甩锅，在赤犬和卡普中间劝架，黑胡子还在背后捅刀子，红发在旁边还一个劲要面子。战国简直是分身乏术，身心俱疲。顶上战争之后，战国光速辞职，打完就不干了。这元帅谁爱当谁当。2年后，战国满头白发，可是虽然没了元帅头衔，但却有了临时自由。战国浑身上下透露着4个字：如释重负。草帽一伙每个人的单纯程度，感觉在草帽团中，目前成熟稳重到无懈可击的2个人，就是罗宾和慎平了。他俩虽然不是团里年龄最大的，不过人生经历可都是满级状态。在登陆鬼岛的时候，路飞他们兴奋的嗷嗷往前冲，罗宾、慎平就跟2个家长似的，在后面慢慢悠悠的看着其他伙伴撒欢。相比慎平，罗宾还更无解一些。想忽悠罗宾，感觉真的是比登天还难。从头到尾，只有罗宾忽悠别人的份儿。成熟的御姐气质，在任何时候都显得能稳稳拿捏住别人。冰雪聪明的罗宾，唯一一次被别人拿捏，就是为了保护伙伴而听信了 CP9 放过草帽一伙的文字游戏。也只有在伙伴面前，罗宾可以变得这么单纯。与之相似的，那就是慎平。在外面，慎平独当一面，超级可靠，超级稳重。但在和伙伴相处的时候，立刻就变成了一条单纯的老实鱼。但总体来说，还是大哥级别的稳重。然后就是稍微有一点单纯的索隆。早期的索隆虽然显得比较呆，借的钱1分没花，反倒欠上了娜美的高利贷，给娜美当牛做马。但也许是被娜美给坑怕了，索隆升级速度奇快。到罗宾上船的时候，索隆是唯一一个没有被罗宾拿捏的人。很长一段时间，索隆都对罗宾保持着警惕。可是索隆再稳重，也架不住跟着路飞混。就看吧，索隆身边没有路飞的时候好好的，在和之国一反常态，惹是生非，气得罗血压爆裂的时候，索隆身边绝对少不了一个路飞。然后就是有一些单纯的娜美，
娜美看起来应该是和单纯最不搭边的人吧，但娜美精明是精明，不过单不单纯和智商真没啥关系，感觉她有时候其实挺单纯的。拿捏娜美的办法不是没有，而且还不少。拿钱收买她，她会上钩；使劲夸她，她会迷失；故意吓她，说什么她还真信。感觉娜美从小到大都是挺单纯的一个人，只是一些经历让她不得不学会一些生存的本领，但是本性却没有改变。去掉女强人的伪装，谁还不是个软妹了？然后就是挺单纯的山治。山治虽然机智，但他身上从小到大也保留了很多纯粹的东西，比如骑士道和自我牺牲。山治被打得最狼狈的时候，恰恰是遇到女性敌人的时候，但是只要是女人的呼救，山治还是会义无反顾地冲过去，毕竟见闻色随叫随到。还有就是蛋糕岛有个梗，说山治怕大妈用路飞的家人去威胁路飞，太搞笑了，山治也太单纯了，居然担心大妈威胁路飞的家人。路飞是他家里面最弱的，山治你不会不知道吧？然后就是非常单纯的布鲁克和弗兰奇。首先布鲁克是草帽团年龄最大的，可是心态完全可以匹配上路飞他们，刚见面跟路飞加密交流 happy 的飞起就可见如此。布鲁克在魔鬼三角地带流浪了几十年，结果说起幽灵船的时候他还胆小了一批，在香波地群岛的时候居然能带坏乔巴，人家乔巴还想好好工作呢，布鲁克带着乔巴一起摸鱼，结果乔巴被揍了一顿，巨委屈。弗兰奇也是年龄属于大哥级别的，但很多时候弗兰奇和路飞他们一样纯真，而且依然保持着男人的浪漫、变形金刚、机器人这些非常纯粹的情怀。最搞的是弗兰奇是草帽团里最容易被感动的，他的泪点非常非常低，很容易被感化。因为这个很单纯的原因，弗兰奇才能和草帽一伙在司法岛并肩作战。剩下的3个单纯仔毫无疑问包揽前3名，而且其他人的单纯程度和他们相比完全不是一个境界的。没错，他们就是欢乐3人组。狙击王会见2位粉丝，可让他们仨给闹好了，真是把旁边的人看得一愣一愣的，真的是一个敢演2个敢信。还有他们3个可以对所有新奇的事物感兴趣，而且非常容易被骗。乌索普虽然号称牛皮大王，其实他自己本来就挺好骗的。在这里面草帽团里最单纯的无疑就是乔巴了，没有之一，又菜又爱玩，说啥他都信。娜美是男的，乌索普死了，乔巴信以为真的事儿可太多了。遇到假草帽一伙的时候，虽然路飞乔巴都认错人了，但路飞起码还疑惑了一下索隆山治关系什么时候变好了，乔巴那可是一点都没怀疑啊，一路就跟过去了，最后还被气哭了。但总而言之，其实草帽团这群人在外面每个人都有成熟的一面，而在伙伴面前却都有单纯的一面。毕竟在船上大家可以肆无忌惮地表达自己最放松的一面，真正的单纯只留给自己最要好的人嘛。草帽团真的太会吓唬小孩了，平时都说罗宾酱腹黑，但我发现草帽一伙多多少少都沾点，真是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索隆这样高冷少言、沉着稳重的也会吓唬小孩吗？是的，当时路飞、索隆、娜美在希罗布村结交乌索普后，在餐馆吃饭，乌索普的那3个小伙计以为老大被海贼抓了，就冲进来救人。路飞、索隆、娜美刚好吃完饭，路飞无意间感叹了一句：“这肉真好吃。”索隆就顺着话恶搞了一下，说：“你们的船长被我们吃了。”当时3个小伙计就被吓懵逼了。不过他仨反而吐槽娜美是母夜叉，娜美还很委屈：“关我屁事呀！”路飞那么单纯，也会吓唬小孩吗？是的，空岛的时候，在小女孩艾莎面前展示能力，不仅把小女孩吓到怀疑人生，路飞还很理所应当的说：“我是橡胶人，当然可以伸长喽。”路飞虽然是无意的，但他可能没有想到，空岛人几乎是与世隔绝的，初见路飞这样的，当然是跟见了怪物似的。路飞2年后变得更成熟了，甚至仅只需要一个眼神就可以吓哭小孩子。不过路飞并不是针对小玉了，而是想伤害小玉的百兽团的人。说起来，路飞其实还真就故意吓唬过其他人，被害人正是胆小的乌索普。被带坏的路飞故意压低帽子，说我们正在经历一片闹鬼的海域哦。一旁的弗兰奇也来故意吓人，说这里不论什么都可能会离奇失踪，当时就把乌索普给吓得不行了。然后山治也参与了进来，说这里还有载着死者亡灵的船四处游荡，山治甚至还给自己划了根火柴，打了个底光。这帮人太坏了。此时一旁的乔巴抱着索隆的腿，颤颤巍巍，就没有人为我发声吗？山治温柔绅士，但有时候也是使坏。在乔巴刚上船的时候，娜美问路飞他们因为什么才邀请乔巴加入的，路飞说能变形的驯鹿很好玩，路飞的很正常。山治给的理由是储备粮，乔巴顿时有一种上了贼船的感觉。在登陆和之国的时候，山治又吓唬乔巴说不带他玩，看到乔巴哭惨了，山治才笑着说开玩笑的，抓紧喽。乌索普那么胆小也会吓唬小孩吗？是的，他吓唬小孩的手法真是一套一套的。一开始只能靠虚张声势，说自己可是被悬赏3000万的海贼，结果小萝莉他爹是个赏金猎人，乌索普当时人就麻了。后来乌索普萝莉杀手的传奇就此开始，巧妙破解黄金周的颜料陷阱，专治萝莉，专治各种不服，用蟑螂星和气球锤吓昏佩罗娜，甚至乌索普歪打正着，发现自己的长相也有大用，还真是一物降一物，给砂糖吓出了一辈子的心理阴影。鬼岛上的那个萝莉秘书保皇也是被乌索普给制服的，别的咱不敢说，要说萝莉的天敌非乌索普莫属。同样是作为胆小组一员的娜美，平时还好，而且娜美对小孩子还很友好，不是吗？就是那小脾气一上来，这简直就化身恶魔了。
一个转头能吓哭乔巴，三言两语吓哭宙斯，也怪不得乌索普的3个小兄弟上来就喊娜美母老虎了。布鲁克，好吧，布鲁克都不需要质疑，因为在别人眼里他本身就很可怕，而且布鲁克自己喜欢扮鬼恶作剧，这个还不是最搞的，他甚至还会自己把自己给吓到。在去愚人岛的途中，布鲁克在那讲深海鬼故事，把乔巴给吓到了。结果布鲁克自己本来就胆小，还非要讲鬼故事。看吧，讲鬼故事的最高境界就是自己也被自己给吓到。恐怖3帆船，他害怕僵尸，而僵尸更害怕他，甚至被自己的样子给吓哭。布鲁克这一系列的迷惑操作，这么看，现在船上盛平还算比较老实的。盛平还经常被别人给吓唬，不过之后盛平可能会越来越跑偏加腹黑，毕竟现在这个趋势是很明显啊。总之，原本以为腹黑的只有罗宾一人，原来这帮人一个个都很皮。草帽团穿过的那些好看团服，草帽一伙每个人的穿着都各有特色，山治的西装，索隆的战袍，娜美的泳衣，这些主打风格几乎不变之外，有时候一个团队就要整整齐齐，衍生出了各式各样的团服。首先是阿拉巴斯坦迪拜王子系列，剧情中这是草帽团第一次穿起款式相同的衣服，当时是出于乔装和当地气候的原因。这套团服的特点虽然说是头顶一块布，全球我最富，可是当时草帽团穷的也就剩这身衣服了，路飞都饿得吃拖鞋了。这套衣服是由山治统一购买，而山治也是夹带了私活，专门给娜美微微买了舞娘清凉款，馋得山治心花怒放的。微微有点不好意思，娜美则是很喜欢。按照娜美后来跟警卫们的解释，这叫做时尚。山治还说，相比之下，索隆和乌索普倒是很像两个贼。不过其实索隆山治穿起来还是挺好看的，毕竟他俩一直是衣服架子的存在。之后一伙人穿行沙漠，娜美微微和大家一样套了一件长袍。水之都卡雷拉文化衫系列，草帽一伙打完司法岛后，在水之都休整开宴会时换上了一套休闲装，由冰山老板提供，上面印着卡雷拉公司的 logo， 虽然看起来平平无奇，但也是各有特色。比如娜美穿的是玳瑁连体卫衣裙，山治选择的是一件骚粉衬衫打了个领带，乌索普当时好像也是穿的这套团服，只是外面套了个背带裤给挡住了，跟他当时的心境倒也是无比吻合。和之国和服系列，在和之国，警卫们给大家分配了任务，暗中集结起义军。首先呢就是乔装打扮，除了路飞是在寿喜烧那里换的，其他伙伴的服装应该全都是由警卫们提供。既然娜美曾经说产奶带是时尚，那警卫们也扯皮说和之国忍者本来就这样的，让娜美春光外泄，扬眉吐气的占了一把便宜。鬼岛维京海盗系列，为了打入敌营，这套衣服依然是由小锦服装店提供，娜美罗宾依旧保持性感，兔子穿上也好看。就是索隆嘛，头上突然多了2个角的情况下，高冷中带着一股傻不愣登的可爱，没多久就换回了战袍，还是这样更好看。贝加朋克未来系列，草帽一伙未来岛冒险的最新套装，款式和贝加朋克分身们穿的差不多，不过和别人画风不一样的盛平老大看起来倒是来像度假的，气质秒变憨憨。当然来度假的还不止盛平，还有山治。这套衣服尤其是靴子看起来很笨重，不过据波妮和娜美说，这衣服反而是很轻盈的。娜美和罗宾一如既往的好看，没错，尾田是懂未来服饰的。然后山治吐槽弗兰奇你穿什么都像变态，也是一如既往的夸到弗兰奇的心坎里去了。不过弗兰奇这次居然穿裤子了，真的很震惊。西装暴徒系列，草帽团最特别的一款团服，一整个黑帮砸场子的气势，当时就是把金狮子给镇住了。路飞披着大衣在迷雾中缓步入场，其他船员在两侧待命，这个镜头至今也是路飞最帅镜头之一。海贼王体验装系列，最接近王团气质的一套团服，整体是红色调，斗志看起来非常高昂，果然是人靠衣装马靠鞍。草帽一伙平时变装的时候的确不像一伙海贼，但是换上这一套衣服后，登上世界之巅的大海贼的那味儿一下就上来了。和这一套相似的还有德岛片头的那一套，也是有王团的气质，相比之下这一套更加华贵，很像是拿到大秘宝后一伙人摇身一变成了贵族海贼的样子。白色晚礼服系列，卸掉海贼和黑帮的气质，草帽一伙更有不曾见过的各种面貌，他们从海贼变回了大少爷大小姐，浑身上下的尊贵，黄金城赌场里最靓丽的一群仔。路飞的热带衫加西服，索隆的夜行衣混搭西装，山治的潇洒式穿搭，娜美罗宾的稳定发力，论造型这帮人还没输过谁。然后是黑色夜行衣系列，帅气的运镜再来一遍。剧场版的一大特色就是草帽团永远走在时尚的最前沿，主线里穿不上的衣服在这里通通换一遍。娜美一如既往的是穿的最凉爽的，只穿下半身，上衣系在了腰上，露出泳衣，给单调的夜行衣增添了几分血脉奋张的张力。娜美是懂穿搭的。摇滚朋克系列，Red 剧场版里的草帽战斗服以黑色调为主，装扮上都有铆钉设计，虽然风格大致相同，不过娜美的更前卫，山治更像中世纪骑士，盛平像个黑帮大哥，弗兰奇的莫西干更加叛逆加变态，各有特色。而且仔细看的话，索隆穿的和劲相似的衣服，盛平留着和奎因相似的发型，路飞戴着和大妈相似的帽子，凯妈同盟直呼 OK， 草帽团是懂杀人诛心的。除了这些款式颜色一致的团服，草帽团还有一些好看的衣服，比如每次剧场版开头他们都在度假，那种度假休闲装看起来也很顺眼，虽然不是传统意义上的团服，
但他们几个凑到一起就感觉很搭，是草帽团的穿衣风格了。此外，还有3两人的小众特色团服，比如德岛警卫门给路飞、索隆搞的玩偶服，路飞是一条红色的鱼，索隆是一只白猫，看起来又傻又可爱。还有和之国的和风武士系列，他们的头盔的角进行了细节魔改，布鲁克是弯曲的骨头形状，路飞的是独角仙的角，乔巴的就是鹿角，弗兰奇把角扭转了一些角度，变成了一个月亮，也许是衬托他的星星标志吧。好吧，连这都有个人风格。还有海军超新星篇的海军制服系列，卡普要是看见了，老爷子笑得嘴都合不拢了。还有蛋糕岛篇，路飞、娜美、布鲁克、乔巴、佩德罗、加洛特身上那套很有异域特色的礼服。以上就是这伙人穿过的还挺好看的团服了。总之，草帽团在穿搭上从来没有让人失望过。被搭讪的娜美与罗宾，娜美、罗宾作为草帽团的2大团花，走到哪里都免不了被人搭讪。相比之下，娜美被搭讪的次数比罗宾多很多，因为这方面娜美太会了，她可以利用这个捞点好处。在动漫和漫画中，娜美的登场方式虽然不一样，但一样的是，娜美都在通过被人搭讪而忽悠财宝，而且都顺利得手了。后来山治看到了娜美，仿佛是看到了一生的答案。山治不愧是老手，上来就一顿花里胡哨，看到索隆、路飞在那尬的抠脚，因为这是他俩一辈子都学不来的东西。不过什么都不如答应给娜美免单来的实在，终于是深得娜美的欢心。此后娜美又被海军大将青雉搭讪，被青雉称之为令人神魂颠倒的小姐，还问今晚有空吗？看青雉这张口就来的话语，洒脱自然的神情，一看也是个老手了。在水之都，娜美、罗宾被双双搭讪，娜美当时被一个大叔邀请共进晚餐，很快大叔被他老婆拽进去打了一顿，据说这是当地人太过热情的一种表现。罗宾则是被几个星星眼的人拦住，被评价方圆100里没有见过这么漂亮的。乔巴来了句神吐槽，这里好多山治啊，而山治本人已经变成了护花使者，谁敢搭讪船上的女生，怒气值瞬间爆满。阿布萨罗姆那种不能算搭讪了，纯属是跳过了铺垫环节，靠着隐形果实逮住娜美、罗宾一顿占便宜，最后被各种 buff 叠满的山治暴打一顿。而阿布并没有善罢甘休，后来依旧抓住娜美想要亲亲，不仅逼出了娜美的见闻色，还被娜美喂了小飞棍。小飞棍来哦！2年后，娜美长发及腰，整个人变化很大，初回香波地就被人给调戏了，正是假草帽团的假路飞，让娜美来身边陪酒，而且这个假路飞的声音还是山治的。娜美也很横，连拒绝带蔑视一起还给了对方。话说这个假帽团一点都不专业啊，居然连娜美都认不出来，毕竟娜美的妩媚悬赏令在大海上还是挺出名的，阿健口中的征婚照嘛。因为这个还引起了多起对娜美的骚扰事件，前有阿布萨罗姆，后有文斯莫克永志，再加上那个天天对娜美悬赏令犯花痴的海军超新星泽帕。除了这种直截了当的，还有像警卫门这种蔫坏的，嘴上吐槽娜美的穿着，心里可是喜欢的不得了，竟敢眉飞色舞，让护花使者山治非常不爽。在和之国，警卫门忽悠娜美，在我们这儿，女忍者就是这样穿搭的。但是看到裹得严严实实的小忍，才知道警卫门这家伙真的坏得很。罗宾被人搭讪的次数虽然不如娜美多，因为2人走的路线不一样，罗宾属于生人勿近的感觉，但罗宾要真的开放起来，还要啥自行车？这不比花魁香，把黑炭大蛇迷惑的心驰神往的。在和之国，罗宾受当地人的欢迎程度似乎比娜美高，毕竟罗宾化身艺妓真的绝美。在鬼岛会场里，暗黑时髦打扮的罗宾被一个小喽啰给搭讪了，随后被罗宾一个手刀给打晕了。一旁的慎平吐槽罗宾是个可怕的女人。在花之都的混浴澡堂里，娜美、罗宾也便宜了这帮围观的人了。在这里还有个重点，就是池子里有一个透气的竹筒，没错，当时山治就藏在这水池里面。可以说尾田的恶趣味依旧稳定发力。好了，本期内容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观看，留个赞为素材果实觉醒充能 ，Thank you。